火车我坐了，黄河明珠我来了，打卡兰州，黄河水喝了，母亲河的水香香甜甜，兰州牛肉面吃了，还有特色的兰州火烤羊肉串也吃了，正宁路美食街逛了。夜色下的兰州真的好美，兰州1元钱的公交车坐了，黄河第一桥中山桥也去了，还有黄河母亲雕像，幸福的婴儿躺在母亲的怀抱，象征着这位伟大不屈不挠的黄河母亲哺育中华民族的生生不息和快乐幸福茁壮成长的华夏子孙。看到这一幕，使我的内心感到特别震撼与激动。唯有祝福我的祖国繁荣昌盛富强，愿我所有华夏儿女幸福安康。聚散终有时，再见亦有期。兰州，让我们下次再会。接下来，让我们继续坐上火车出发，一路向西，乘坐北京青海第一车直151次列车，打卡海拔2200米的青海西宁。今天我们乘坐的这趟直151次列车，它是北京开往青海西宁的第一班旅客列车，它的前身是北京来往西安的35次、36次老牌列车，后期又改过很多车次，直到1999年10月，这趟列车才延长至西宁始发终到，并改车次为快115、快116次。2001年10月，它升级为特快，改车次为特151、特152次。2014年12月，本次列车才升级为直达特快，车次也改成了现在使用的车次。本次列车的机务运用是蓝橘蓝段和谐电3地全程牵引1机直达，中途车站不更换机车。这趟列车每天15点59分在北京西站始发，沿京广铁路、陇海铁路、兰青铁路一路下行，途经北京、河北、河南、陕西、甘肃和青海，于次日14点25分中到海拔2200多米的青海西宁，全程2092公里，运行22小时26分，共有经停车站12个。本次列车最大亮点就是它运行于北京西到西安站区间只经停石家庄站，郑州站是不停车的。北京方向西宁站始发的时间是14点，中到北京西站的时间是次日14点26分，使用车次为直152。这趟列车现由国铁青藏公司西宁客运段天路格桑花北京车队负责客运担当，它的全程票价分别为硬座236元、硬卧上399元、硬卧中414元、硬卧下428元、软卧上629元，软卧下656元。女士们、先生们，欢迎您乘坐中国铁路青藏集团有限公司西宁客运段直151次旅客列车。天路格桑花温馨提醒您，列车运行前方到站是海石湾站，到达海石湾站的时间是13点07分，停车2分，列车现在是正点运行。女士们、先生们，各位旅客朋友们，为方便沿途上车旅客的需求，现在重新为您介绍一下本次列车的运行时刻。北京西站始发的时间是15点59分，石家庄18点24分，停车6分；西安3点53分，停车6分；宝鸡5点32分，停车4分；天水7点07分，停车6分；钢谷7点59分，停车3分；陇西8点50分，停车3分；定西9点48分，停车4分；兰州11点27分，停车21分；海石湾13点07分，停车2分；乐都13点36分，停车2分。中到西宁站的时间是14点25分。旅客朋友们，感谢您选择铁路出行，天路格桑花祝您一路顺风，旅途愉快。
是